从没见过如此牛逼的哥俩，别人还在着急房贷车贷的时候，他俩却在荒野搞了个大工程，徒手建造了一架私人飞机。梦想就是梦里想做的事，醒来后努力去实现它。库里拉和拉库里俩兄弟今天就要挑战不可能，实现翱翔蓝天的梦想。趁着双11打骨折，1000克木材只有1公斤，就像白菜价一样免费送。俩兄弟草稿都不用打，直接掏洞打桩，立起一圈柱子，通过七拼八凑的连接，形成一个歪门邪道的木架子。中间的主体部分用藤条扎成一道道圈圈，纵向再用上千根树枝包裹出一个巨大的笼子。俩兄弟虽然不讲一句话，但哑巴吃饺子心中有数，凭着心有灵犀的搭配，很快就扎出鸡头、鸡尾、鸡翅膀。而这些被折腾的藤条，因为天生柔韧的个性，被一圈圈扎成核心部件，作为飞机的空气涡轮，还有脚底下的滑轮，具有极强的耐磨减震效果。悬梯部分也不能马虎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字稳当，用小木棒铺成2维平面，两边加上防护栏杆，上上下下就有了安全保障。虽然是同母异父的兄弟，但俩人亲兄弟明算账，后面也加装一部悬梯，即使以后分了家，也可以一人一梯各走半边。机舱内也采用纯木结构，定制一套双人床，整架飞机的雏形就肉眼可见了。哥俩就近和稀泥，并加入路边的野草，踩出带脚气的草泥巴，就有了野生版的混凝土。俩兄弟能上能下，一双铁手张牙舞爪，将整架飞机全面包装一层。想不到原始的草泥巴竟然呈现出金碧辉煌的效果。虽然常年浪迹荒野，但哥俩绝不会亏待自己，机舱内也要做精装修，用竹条铺贴成高级板材，就有了原木风的飞机之家。哥俩不远万米来往火焰山，用夜壶打来红土，调制成心中的焦糖色，为整个机身刷上一层，再以木炭为基础，调出黑色的涂料，将机轮刷上该有的颜色，然后鬼鬼祟祟找到橡胶树，割取来橡胶树枝，制成白色涂料，通过黑白棕的3色混搭，标上独家专属名称，让飞机的外观更加立体逼真。这一切当然没完，俩兄弟变身人形挖掘机，在停机场前方一口气铲出4通8达的地道，并雕刻出错落有致的步梯，250平的超大泳池，实现与飞机的无缝连接，将人生的气场直接拉满。接下来可想而知，蚂蚁家族倒了大霉，因为富含蚂蚁的口水，蚂蚁土里面的硅酸盐成分是制作水泥的不二之选，加上一些草木灰，更是不得了的混凝土材料。哥俩手糙人不糙，花了3天3夜的时间，将整个泳池抹得溜光水滑。哥俩合理分工，哥哥为泳池刷上白漆，弟弟从野生公园铲来草皮，整座机场泳池越来越大气。接下来俩人不辞辛劳，扛着夜壶跑了7天7夜，从万米之外的野河打来999罐河水，终于将泳池灌饱。1年没洗澡的哥俩丢下夜壶就跳入泳池，开始1000米自由泳的疯狂比赛，直到下起暴雨，才不得不登上私人飞机。